养狗不晒狗，等于白养狗。自从养狗走火入魔后，手机里全是狗的照片，别人秀恩爱，我秀狗的照片。真羡慕他，每天除了吃喝玩乐，啥也不用管，这小日子真是爽呀！没有那么多来日方长，所以凡事一定要趁早，慢慢变好，才是给自己最好的礼物。余生那么长，愿你忠于自己，活得还像自己。